大王尊体欠安，何不告假？区区为政，何足挂齿？当以朝政为重。大王爱民恤物，微臣自愧弗如。哎呀，朝堂何时成了梨园了？天天上演爱民孺子，你们不累，我都看腻了。主公，我替圣人代话。圣人彻夜苦读，感染风寒，龙体欠安，近日都不会上朝了。花鸟使刚进献了一批西岐弄器，圣人便病了，真是不巧啊！哎呀，既然圣人有急，那我们还议什么政啊？诸位快随老夫前去探望吧。徐公留步，徐老留步。怎么了？圣人特意叮嘱，千万别去找他，不想因己耽误朝政。各位该议事议事，不是还有大王吗？一切由大王定夺便是。徐老最能体恤君主，不会不体谅圣人的苦心吧？诸位，继续议事吧。微臣欲奏户部赋税一事。自新税法推陈，朝廷连年检除农户赋役。可微臣查阅地方呈报，发现各地虽减田税，却仍对农户征用多项进奉，因而民富为轻，国库未盈。新税推行由大王督管，如今赋税有异。哦，竟有此事，想必是新税征法多变，各地理解不一，才会出此纰漏。这样，明日我便派人前去视察，定会解决此事。此事牵涉甚广，恐怕大王说去处理，自会解决。上书难道不信吗？赶紧议下件事儿吧。刚演完爱民孺子，现在又来一出狐假虎威，真把朝廷当你们家后院了。花鸟使，你如此偏帮，这政还怎么议啊？我就偏帮大王，怎么了？此前我去洛阳考察，当地百姓安居乐业，丰衣足食，可见朝政在大王的带领下井井有条。朝堂大事，岂容一小小的花鸟使妄论？上书别忘了，我还是光禄寺少卿。更何况，我与圣人亲如一家，如何说不得？大王与圣人更是血浓于水。这些年的政绩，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。难道圣人放着我二人不信，去信你们这些外姓大臣吗？你，哎，跟这些老头斗嘴真没意思，还不如去玩我那些鱼。诸位继续吧，告辞。下官告退。跳梁小丑，终于走了，走好。这谁啊？能行吗？这可是财神爷，心诚则灵，天下的神仙皆是一家，财神爷定会替我们转告的，也必定不会跟我们计较的，拜就是了。
行。今夜星象灿烂，一会儿熄了灯观星吧。是。那儿怎么有火光啊？啊，听闻何娘子招了新伙计，是今日在街上帮他们惩治坏人的女义士，现在正燃了火把结拜呢。又招了个打手。他这是做生意，还是当土匪啊？皇天在上，后土为证，今吾三人愿在此结为同盟，愿同心之言，齐秀如兰，气若坚石，和衷共济，和衷共济，生死相托，生死相托，乱七八糟，这怎么这么麻烦呀？这结义，倒还是个孩子性情。大夫，别看了，你看这样说行不行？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富。行，这个顺耳，按这个说。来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富。孙大娘说了，这香粉呀，以粟米为底，香材呢铺陈其上，但是这粟米会掩盖香材的味道，导致牡丹香味不甚浓郁。这华秀香比寻常的牡丹是要香，但是仍然比不过玉兰等花类，所以若是按照传统的手艺制香，恐怕不尽人意。大娘，我想不如我们直接在底粉当中加入花材。这样可以使牡丹香味更加浓郁，您觉得如何？哎呀，行啊！我从未见过哪个香粉铺子往底粉里加香材的，还是这么贵的牡丹。这要是能做出来，定能打出名气啊！可是这样花材的用量变更多了，会不会用传统制法更稳妥些？牡丹香粉与两市已经是独一份了，哪怕花材放的少些，也能卖得很好。咱们既然决定了要做牡丹香粉，那就一定要做到最好，每一个环节都要精益求精，不能只取一个名头，这样才能对得起咱们满院子的牡丹花，对得起每一位信任我们的主顾。那既然大家没有什么异议，咱们开工。行，开工。牡丹香粉制作分为5步，前4步呢都是制英粉。选香材，是不是也可以入香啊？可以啊，太好了，那我就多剪一个。制香粉。中花露，出花露了，出花露了！牡丹，牡丹，快来看！你闻闻，我闻。对了，就是这个味道，香香甜甜的。待将英粉与花露混合，晒干后制成底粉。便到了最后一步，
调香，妙啊！牡丹，多亏你的提醒，丹皮气味馥郁，是可以入香的。如此一来，咱们的牡丹香粉自然就多了活血祛斑之效。大娘，这最后一步调香可有什么讲究吗？调香不难，谁人都可以制作，香气浓淡、取量多少，皆看店主喜好。大家都是一起出了力的，怎能因为我的喜好而定夺呢？一起调便是了。盛姨，你先。牡丹高贵典雅，我觉得这香粉也应当淡雅些，更显不俗。你这也太淡了，风一吹就散了。闺门娘子用用还行，我这种干体力活的，需要浓郁持久的香味儿。哎，使不得，使不得，浪费了。咱们剩的怀秀香也不多了，若是调得这么浓，可就做不了几盒了。那倒无妨。我们除了怀秀香以外，不是还有其他许多的花材可以用吗？咱们可以把许多的香粉放在一起售卖，客人呢自然也就多了选择。牡丹，哎，来尝尝。挺甜花香的，口味绝佳。你喜欢便好，也是此前你让我煮花枝入香，我才想到以它制饼。不管娘子想做什么，玉露都陪着你。你呀，从小就爱吃这玫瑰蒸糕，赶紧吃2块，一会儿好有力气帮我搅黄刘家的买卖。等待会儿办完了事，我和娘子一起吃。娘子，你快去铺子，这儿有话拦着！快让开你！娘子，快走！快走，娘子！快去拦住少夫人！快去！娘子！让开！娘子！玉露，你别吓我，玉露，你醒醒好不好？好吃。牡丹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就是想到了一位故人，若是他还在的话，定十分喜欢你做的鲜花饼。别哭了。盛姨，我想这饼这么好吃，我们若将它赠与主顾，定会留住更多的客人的。这饼你做了多少？原本做了50枚，可刚出锅，香味就被川渝闻到，被他们顺走了。这堂堂的花鸟使，连我们平民的小事都不放过。我们早出晚归的辛劳，那不就是为了不欠他利钱吗？他倒好，反而还来占我们的便宜。他们去哪儿了？今日我自己去，你若去了，这鲜花饼还不知落谁肚子里。不去就不去，可若是有人来寻郎君，以我为什么没有陪郎君去见舞姬，我该怎么说呀？你让他们想想，你若跟我一起去见舞姬，郎情妾意的，这像话吗？驾！郎君慢走。见马英。哎。进来。驾。见舞姬，何娘子跟着，就像话啦。
来，来，这是一定比以前厉害呀！阿伯可还要考考你。我这里呢有7块币，我给了你1块，还有几块啊？5块。唐二，如果这还算不明白的话，阿伯这饼可就不能给你。阿星，哎，唐二，阿伯说唐二再说不清楚就不能吃饼了。唐二不哭，不哭不哭。阿兄问你了，阿伯呢给了唐二3块鲜花饼，阿兄要给他2块。唐二现在手里有几块鲜花饼？7块。先去找阿伯领饼吃吧，就说啊是阿兄给的。阿兄，你呀，阿兄，来，阿兄，你们但是我总是打不好，阿伯给你饼，能不能教教我？阿伯，好啊，哭了啊。要想打得准，弓杆首先要拿稳，定准目标。走。你这个小童真有意思，我不是贼，正相反，我才是来抓贼的。抓那个偷我鲜花饼的小贼。花鸟使偷我东西送人情，还厚颜无耻拿石子砸我，这般以身作则，难道不怕上梁不正下梁歪吗？我这根上梁本来就不正，他们歪着歪着，或许反而长得端正。我说，今日这点心怎么比往日的好吃呢？随之啊，就爱玩笑。娘子，不要跟他一般计较。快，进来喝盏茶吧。哎，慢些跑，慢些跑。阿兄。哎，吴伯，这里可是虚姑之所。这里啊，是我跟孩子们的家。虽然他们没了父母，但却不是孤儿。是我狭隘了，吴伯莫怪。无妨，我只是不想让孩子们觉得他们与别人不同。他们在这里被悉心照顾着，又有这么多的兄弟姐妹，比起别家的孩子，兴许是更加幸福呢。哎，这话呀，倒是不错。虽不能跟那些富贵人家相比，但有随之的看顾，吃穿用度不愁，还有夫子啊，来这儿教他们读书学礼呢。若不是亲眼所见，真不敢相信堂堂的花鸟使，居然会亲自烧水哄孩子。吴伯，花鸟使看上去与您十分相熟，您说您本是洛阳人，为何现在会在这里跟他一起照看这些孩子呢？当年离家到蒋府做工，就是想多赚些钱多。因略通岐黄之术，所以府中的下人们谁身子不适，就都来找我。后来随之的母亲便将我提拔成了他院中的管事。可以说我是看着随之长大的。怪不得他对您十分的恭敬。吴伯，哎，花鸟使少时性情也如此顽劣吗？随之啊，他就是看上去桀骜不驯，其实啊，心性纯良。夫人去世之后，院中人皆被遣散，不逢那年赶上了饥荒，有许多孩童都无家可归，随之便又把我请了回来，替他照顾这些孩子们。你这是做什么？本该今日为孩子们沐浴的王大娘病了，若不是缺人手，你觉得我会纵容你跟过来吗？女孩们归你。虽然你是我的债主，但我好歹是自由之身，不但不还我饼钱，还指使我干活，这还有没有天理了？抠死你算了。饼钱和工钱从分红里扣，行了吧？
你们的阿兄啊，不像求人的样子，但是看在你们这么可爱的份上，姐姐带你们去沐浴好不好？姐姐是阿松的娘子吗？不是。那你为什么要给阿兄做鲜花饼？为什么要帮阿兄？当然是因为他欠我的。别理他，他乱说的。走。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啊！来，坐下。阿兄教你们写下来。横要平，竖要直。躲不过的啊！不愧是你的阿弟阿妹啊，洗个澡都这么不消停。王大娘年事已高，不若日后沐浴的活你便承包了吧。行啊，只要每个月分红把劳工费给我扣出来就可以。行啊。常阳，你跟孩子们在一起的时候，可真不像个贪官。你终于发现我这个富贵闲人的可取之处了。明明怀有善心，为何要藏着掖着？是怕被什么人发现不成？我若想藏，如何能被你发现？你回去想要帮我正声明，我自然不会拒绝。只是怕旁人不会信你说的话，还会反过来骂我矫情失行。我也没你想的那般崇高，不过是库房里的钱帛堆不下了，拿出来做做善事，积积福报。毕竟你也知道，咒我死的人太多了。最后这批怀秀香，我一想到改良之法，花朵数量不可贪多，一株之上至多留3朵，叶子需大量修剪，避免抢走养分。花盆换大一些，增加底肥厚度，保障根须有足够的地方生长。花盆刻上月牙图样，以提醒买家此花需置于室内，不可暴晒。凡购花者，皆附赠1瓮花肥，让买家照顾起花来更为便宜。牡丹，花鸟使当真花钱来买咱们的鲜花饼了。上日还说往后江府每月都订100枚，他倒是言出必行。盛义，你觉得花鸟使是个怎么样的人？花鸟使总是笑眯眯的，并不像外界传言那般可恶。这孩童最是天真，喜欢一个人呢，也是伪装不了，可见他对孩子们是真心的。或许啊，花鸟使本性就不坏，可能只是贪钱罢了。你说他这个人平日里一毛不拔，怎么会仗义疏财，行慈善之举呢？这到底哪一面的他，
才是真实的他。牡丹，你为何如此在意花鸟氏的品行？莫不是看上了他？想什么呢？他是我们的房东兼债主，了解他的性情，对我们的生意百利而无一害。也是。帮忙啊，慢点儿。哎，那等钱赚够了，你就没想过嫁个好人家吗？这婚后的日子啊，可不比现在自由。再说了，有些婚姻很费钱的，我还是敬而远之的好。牡丹，生意。哎，你怎么回来了？牡丹香粉量少，不到1个时辰就卖光了。我阿娘说她看着摊子，让我回来把春意碗都运过去。哎，太好了，这些都能搬了。行。哎，改良后的怀秀香长势甚好啊，卖出到今日，再无一人来退货了。哎呀，如今这香粉生意也红红火火，咱们可真是苦尽甘来了。还好咱们当时及时退钱了，花圃的生意不降反升了。等这些牡丹花彻底下市之后，咱们靠香粉还有春衣碗攒的钱，可以在西市盘一间铺子了。真的？可铺子租金不菲，咱们真的能开店吗？旁人没有的，咱们有，那便是咱们店的立店之本。再说了，咱们是靠着盆栽牡丹起的家，可终究是时令讨巧之举。若想持久，我们必须还要培育新品。其实我一直都觉得，咱们的庭院还是不够用。若是能够租到一个带有花圃的铺子，到时候我们外间可以卖货，内院可以培育各种花卉，岂不是一举两得？只要咱们能够种出旁人没有的花，那耗损的花朵就是咱们现成的香粉啊！香粉的生意也可以持久不衰了。那可太好了！我阿娘整日在家发愁，就怕牡丹香粉卖光后又没了生意。若是一直有新奇的底粉做招牌，也不怕别家将咱们的随院制香之法学了去。对，是啊，你想啊，就算这牡丹永不下市，大家涂个1年那也就腻了，哪比得上春夏秋冬变换着香气留得住客人？也是。大福，我平日里擅长养花，香粉之事就要多靠孙大娘了。哎呀，这个你放心。生意，我想了。若是咱们真开了铺子，除了卖一些平价鲜花之外，我还想卖一些名品。你最是手巧心细了，这寻常的花卉你栽培的已经十分熟练。日后我想多费些时，在培育新品上面，其他的花就都靠你了。这个交给我，你也放心。那等春衣碗都卖完，咱们主卖芍药吗？当然可以了，这芍药品类繁多，可有的卖呢。对了，我从花农那里买了几株芍药，明日可以将其移栽到院中进行培育改良。明日你安心去忙，花摊就交给我和大福。好。喂，差不多了哈。差不多了，好，从前面再稳一下。哦。